么你的影片明明拍得不差，听起来却总有一股廉价感？多半是声音太单薄，或者转场的冲击力没对上。那种震撼的电影质感，其实就是靠这些 cinematic impacts 去做情绪标点。这716个音效，不是让你随便抓一个就丢进去，而是要学会怎么分层，底层管后置，中层管冲击，高层管细节。别在那边瞎堆素材，声音没层次，再大的撞击也带不动情绪，看着都累。素材获取方式放在结尾，再来一起听听这些音效，是你理想中的音效吗？想要吗？先截图，主页连结加 LINE 啊或 TG 私讯发你。